别说我骄傲，我从来没骄傲，几亿的零花钱在口袋里也没骄傲。继续听歌，你们没资格用我创作的狗带啊！实力派 ，no 偶像 ，no 小鲜肉。我让大家知道，我不是偶像，我不是小鲜肉，把肉形容在身上，就是一个不对的。这段必须给我播出去。